放下来。啊，蔡云如人伫倒位？地头前啊。啊，捧回来啊！这两个人真正佮继续交陪做伙。我袂当辜负志文对我的信任。即摆我会当为奶茶做偌济，算偌济。蔡玉茹，你总算来啊？蔡韵如，借问个哦，你找我有啥物代志啊？我问你，奶茶伫倒位？你阁真厉害呢，竟然知影这件代志。看起来啊，你对你主家的财产啊，还袂死心啊。你毋是同款？奶茶伊到底伫倒位？这无需要你知影啦。你想要利用奶茶摕到钱，以你的本事，你敢有法度啊？我是惊你吞袂落去，会去嫁着。无需要麻烦你啦。迄奶茶哦，甲酒家的代志哦，即马我会当家己处理啊。你敢有法度处理？还是归去你甲我讲奶茶伫倒位，互我来发落？无需要你加报啦。当我摕到赎金了后，我就会甲奶茶放走。你若是想要摕到什么好处的话哦，我是会当甲阮妈参详啦。时间若是看你可怜哦，阮是会当哦分你一寡来生的啦。你哪会来？我早就叫店员甲你对调的啊。恁叫伊讲做歹代志，无人会发现。恁真正是有够无体呢！奶茶甲恁有啥物冤仇？是安怎？恁特别找伊麻烦？还是讲恁对我有啥物不满？恁就直接来找我，莫看你无辜的人。爸，你的情绪哦，莫遮尔激动啦。万不伊哦，慧君若是转去哦，安尼就害安呢。我当初是看人袂清，才会错认你这查某囝。这是我这世人上大的侮辱。即摆代志别空啊！恁两个唔知影悔改，恁颠倒将恁的怨气出伫奶茶这无辜的人，恁安尼伤害无辜，真正有够苦。看起来哦，你真正足关心奶茶的呢。伊人一无去哦，你就遮尔紧张啊？奶茶这个查某囡仔真单纯、真善良，恁若要有良心，恁就赶紧放伊走，莫为难伊。进前你掠准讲我是你查某囝的时阵哦，你哪有对我遮尔好？你唔才无良心呢？我对你敢也无够好，我一遍搁一遍来原谅你，我惊你受了业力美影响，规人惊偏去。啊，不过事实证明我唔对啊，就是我一遍搁一遍来原谅你，结果互你搁较侪机会去伤害无辜的人。你是凭啥自家咧骂我哈？你这只干巧的老狐狸哈！今仔日所有的一切哦，拢是你造成的啊！我敢真正这尔对不起你，爱互你安尼这尔怨负我？无唔对，我怨负你一世人啦！我伫咧酒驾的时阵哦，百般吞忍哦，啊毋过你却悠哉作用成安尼欺负我，只要我就会当吞忍，啊毋过我无法度吞忍的是，阮妈一出代志，送你去病院，啊毋过你煞无要无紧，见死不救。后来你是知影我的身份了后，我就双手空空，互恁赶出去。
而且佮直接叫你送去警察局。我即马就是咧保护你，互你后悔啊！你对我这样绝情。你讲阮酒家对你无好，你敢要想讲你留伫咧酒家，你存什么想法？你想要谋财害命的，是你对不起阮酒家对。我只是摕我应该爱摕的，我是倒位对不起你呐。酒家的摕什么叫做你应该摕的啊？我甲你讲，你即马马上放奶茶走，啊若无我绝对袂放你煞。就凭你这个失智的头壳心，你是咩啊无爱帮我算哈？我甲你讲啦，假使你若是真正有办法哦，就袂去我骗甲玲珑西啊啦。一直到即马，奶茶拢去我带走，你嘛只会当徛伫遮呛啥尔？我甲你讲啦，我会继续啉滴奶茶，啉滴到我欢喜了，我才会甲你联络啦。时到我就是要互恁看卖啊讲哦，奶茶就是因为恁，你才会变到即马呢哦，不成人形。有生，我即摆你叫伊讲，你还阁走会去？你即马俩准讲哦，你是一箭双雕，掠到我甲蔡云如心。我甲你讲，你的查某囝伫我的手头，假使我若是有啥物事甲惨，你就永远哦记袂着你的查某囝。爸，无需要去爱怪去。我拄则才打电话用气呢，伊绝对平安无代志。你俩准哦，我讲的是周永琪哦，当然嘛毋是，我讲的哦是你另外一个查某囝。你到底想要讲啥个？伊讲的迄个人就是奶茶。奶茶是我查某囝，无唔对，奶茶就是你一直咧找，失落伫外面的查某囝。人个失咧，我到即摆才甲代志真相讲出来。蔡依如，你真正伤过看见我？你即摆是要扰乱着阮的思考，所以甲刁哥伊讲这个白杂话。好啊。我就看卖啊，恁是不是哦，甲我相输啊？我讲伊是真实的，奶茶真正是老周董的查某囝。要若无是安怎，我真正会甲环环做为你针对伊，甚至即摆环环甲奶茶带走。这信封顶头这个 logo，就是咱公司早期联用的啦。所以我甲永琪拢认为讲。奶茶的妈妈过去，才有可能是咱永保的冤家。奶茶的小腿毛一个疤，而且迄个疤甲环环的疤的位置哦，足接近的。若毋是即马已经确定环环就是疤的查某囝，我一定跟奶茶哦掠去验 DNA。爸，你敢会记之前咱去找奶茶的时阵，你感觉奶茶的笑容，互你想到较早一个朋友？你手提这要挂伫倒，是毋是应该挂伫遐？对，嘿，迄用钱用钱啊，甲我阁无一款的默契呢。恁真正是有够恶气！你假设我查某囝若准拄煞，恁竟然阁一再咧伤害奶茶，恁做遐尼侪歹代志。天地不容啊！我无想要听你讲这个废话啦。今仔若毋是哦，你婚外情，你搞小三，敢会有流浪伫咧外口的查某囝哈？今仔这所有的一切哦，拢是你家己做对来的啦。你莫掠准哦，你家己我尔清高呢，你哦，你才是始作俑者。所以我考劝你啊，上好莫主动我离开。你若是真正主动我离开，我即马电话随卡落去，你流浪伫咧外口的查某囝，就会因为你马上落地啊！我不准你伤害奶茶！阮绝对会将奶茶找回来。等你找到人哦，再来跟我呛声啦！
蔡韵如，你是倒一条紧拖着啊？即马竟然哦，我向酒家这边啊，你是想讲哦，你安尼做，因就会予你费用，甲你报答是？你真正是哦，想济啊啦！酒家的人哦，无情无义，时到你就看卖下，你是不是会信任你啦？对啊，贵弟哦，即马代志拢已经变空啊！那安尼哦，我搁加码上一个消息啦。其实哦，我伫咧酒家做假曾经的这段时间哦，拢是蔡韵如做外军师。下嘛！老酒党，这代志你原本早就知影，结果你无讲，你煞颠倒安排设计我。你予我饲查某囝伫我身躯边，我无做小人，这是真理的代志，你才做会出来。你歹事做尽，你才对得起你的爸母。老酒党，是的。我无想要听你辩解，该带走。